有时候，一个城市最打动人的地方，不是它有多热闹，而是它能让你在某个转角忽然放慢脚步，像走进了一本旧时光的相册。中巴鲁就是这样一个地方，它不喧哗，也不沉默，有故事，有日常，有文艺的气息，也有市井的温度。从和乐地铁站出来，四周依然是熟悉的新加坡城市风格，高楼林立，街道笔直。可走进中巴鲁的那一刻，好像一下子转进了另一个世界。这里的房子不高，只有4层，灰白色的外墙，线条干净，没有什么浮夸的装饰。楼与楼之间不拥挤，楼梯口是典型的圆弧形设计，屋顶平平的，有一种旧日生活的沉稳节奏。整个街区都特别安静，没有车流穿梭的嘈杂，甚至连空气里都有点慢悠悠的味道。外面看起来干净整齐，但只有走进去，看到旧式的铁窗，磨旧的门把，你才会意识到，这里其实藏着不少故事。中巴鲁是新加坡历史最悠久的公共住宅区，发展于1936年，是英殖民政府兴建的第一批公共住屋。它经历过战火，却完好的保留下来，成了新加坡最迷人的老街区之一。2003年，中巴鲁被列为保留区，它与众不同的建筑外观，一砖一瓦都成了新加坡历史的一部分。在这片繁忙城市的夹缝里，中巴鲁像一块清凉的绿洲，空气里弥漫着一种安静、缓慢，还有点怀旧的味道。这一带有不少中巴鲁经典的螺旋楼梯，像这种藏在小巷里的，还带着一点浪漫的气息。78号楼这里曾经有新加坡最有名的独立书店，虽然书店早已搬走，但透过玻璃窗还能感受到那股淡淡的文艺气息。很有年代感的餐食，让这条街多了一点旧时光的味道。
中巴鲁的祖屋大多只有4层，只有这栋78号是这里唯一的5层楼。因为它特别的马蹄形结构，也被称为 The Horseshoe Block。 当年这里聚集了不少创意工作者，这一带也成了中巴鲁最有艺术气息的一段街区。现在安静了许多，但那种氛围还是留在了街角里。中巴鲁的街头散落着几幅静静的壁画，画的就是当年的日常，一看就能感觉到空气里都是慢下来的生活节奏。这一带有几栋很有特色的飞机楼，在其中一栋的转角就有这样一幅鸟笼的壁画。曾经这里有不少爱鸟的人，清晨挂笼听鸟鸣是当年的日常。如今这些风景不在了，但壁画里还留着那个年代的气息。现在我们走到了中坡路，阳台底下还保留着红砖外墙，像是刻意留下了一点旧时光。这里不只是建筑漂亮，还住过文艺大咖。中国作家郁达夫就曾住在65号楼。想象一下，某个安静的下午，郁达夫伏案写作，徐悲鸿来拜访他，或许就在这里一起喝茶聊天，谈诗论画。沿着这些老房子走，有些已经变成了咖啡馆、海鲜馆，添了几分现代生活的气息。但要找最地道的本地味道，还是得去中巴鲁熟食中心。我正赶在熟食中心翻新后的第一天重新开放，空间变得更亮了，也更通风了。但摊位还在原来的位置，味道也还熟悉。这种新与旧的平衡，好像正是中巴鲁的样子，也是日常生活最真诚的样子。家乡菜头粿摊前贴着一整面的荣誉和简报，连外国人也来品尝了。翻新后开张第一天，这摊位前就排起了长队。看来有些味道是人们记在心里的。转了一圈，最后还是决定来一份菜头粿加蛋。新加坡的熟食中心有它特别的地方，品类丰富，价格合理，无论你喜欢什么口味，总能在这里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份味道。对我来说，这不仅仅是美食，更像是这片土地的记忆。
品尝这些熟悉的味道，也是在感受这座城市多元而丰富的文化脉络。这就是中巴路的风情，老味道、新故事，一切都在这里交织，继续生长。这里是新加坡风情街，我们街头见。